第八题，氢气和氧气燃烧成水的化学反应式为 2H2 加 O2 生成 2H2O。请问此反应式的平衡系数代表了以下哪一种意义？我们上课教过，这个平衡系数、均衡系数代表的是所谓的个数，也就是摩尔数。摩尔数如果要变成质量，必须要乘以原子量或分子量，所以 A 说系数比等于质量比是错的。我们知道方程式显示的是两个水分子加上一个氧分子会产生两个水分子，所以它显示的是我们分子数的关系，不是原子数的关系，所以 B 也是错的。那么必须这是在所谓的气体，而且是同温同压下，这时候我们才会有所谓的体积比，就是分子数比。所以选项 C 说系数比等于体积比不一定是对的，但是诸选项是一定是对的，因为我们的又代表的就是我们的分子数。所以第八题问我们说，此反应式的平衡系数代表了以下哪一种意义？我们答案呢选的是诸，系数比等于分子个数比。